First love， 冰冰姐买向哦。但是我要先跟大家报告一下，我唱的都是演歌，我第一次想尝试这样年轻人的东西。但其实宇多田光我不认识他，但他的妈妈我认识。他的妈妈是很红的歌星，是一个演歌手。他的妈妈唱的歌也很红。我现在真的来尝试唱这种年轻人的东西。You are always gonna be the one in my world， 马丹卡纳西 love song， 阿达拉西舞台。对，1999年的时候，这一位天日本天后呢，她发行的第一张专辑，她只有16岁而已。这首歌红光，对，乌塔达希卡鲁。那现在台湾正在热播她的这一出戏，是魔女的条件。歌是老的，戏是新的。对，请问现场你们有人知道这一首歌吗？有看过《First Love》的这个日剧的举手一下，我看一下。哦，有听过这首歌的来拍手尖叫一下。First love， 冰冰姐买向哦。但是我要先跟大家报告一下，我唱的都是演歌，我第一次想尝试这样年轻人的东西。但其实宇多田光我不认识他，但他的妈妈我认识。他的妈妈是很红的歌星，是一个演歌手。他的妈妈唱的歌也很红，我现在真的来尝试唱这种年轻人的东西。最後のキスはただこのフレーバーがした苦くて切ない香り明日の今頃にはあなたはどこにいるんだろう誰を思ってるんだ You are always gonna be my love いつか誰かとまた恋に落ちてもこれは新しい風格です。すごいすごい。没有，这是白式唱法，演歌唱法。很厉害，很厉害。我要特别讲一下，因为这个版本跟我之前听过 First Love 所有的版本编曲完全不同，所以你是特别重新编曲，对不对？也不是，我最近签了一个创作才子，是叫做明亮。他又能唱，他又能弹琴，所以我特地请他帮我弹一小段，因为我的歌声好，我清唱就好听了。真的，真的要有自信哦。我就用清唱的方式，希望年轻朋友们都会喜欢。冰冰姐唱这首歌，你们觉得可以吗？超厉害！来，真的大拇指要竖起来了，谢谢，而且真的谢谢。